我是夏拉小妹，我是夏拉伊，挑战1秒钟开场。开始。2021年夏天，希腊直升机飞行员巴比斯在残杀了自己19岁的妻子后，用37天愚弄了全世界，而他现在竟然成为了很多女性的梦中情人。巴比斯 Ananotopoulos 外表英俊，在希腊长大，有不错的家庭背景，父亲是土木工程师，母亲是教师。他在英国接受了飞行员训练后，回到希腊家乡开直升机。一次爱琴海的阿洛尼索斯岛旅行，让他认识了未来的妻子 Caroline。Caroline 是英国和菲律宾混血，生活富裕，从小在充满爱的环境中长大，对周围人很友善。他的父亲是退休的石油工程师，母亲从事旅游业。在他2岁的时候，全家搬去了阿洛尼索斯岛，从此在这个风光秀美的地方过着童话一般的生活。Caroline 是那种所有人都会羡慕的女孩，她会英、非、希腊3国语言，从小成绩优秀不说，还擅长各种体育运动。她非常擅长皮划艇，有潜水资格证，还是跆拳道的黑带。Caroline 还经常参加学校里的舞蹈和戏剧表演，对她来说，她有无限美好的未来。和巴比斯的相遇改变了他的人生轨迹。他们恋爱的时候 ，Caroline 只有15岁，而巴比斯已经30岁了。未成年是一个，年龄翻一倍是另外一个。就在一个少女心智还不成熟的时候，一个作为30岁的大叔，恋父情节有点。Anyway， 反正就是我总觉得，当你成年之后，15岁可能并不是一个很大的年，就15岁是一个可接受的年龄，但是你面对的是一个少女，是一个还没有怎么体会过感情、没有什么社会经历的人来说，这个时候15岁差距就是很大的。但是巴比斯还是和 Caroline 恋爱了，并且在恋爱了只有1年半以后，他就急忙的向年仅17岁，还在恋爱新鲜期，可能只是他的第一段恋爱的卡罗琳求婚了。卡罗琳的家人看到巴比斯一表人才，而且他家庭条件也还不错，就默认了这段婚姻。2019年的时候，卡罗琳一成年，巴比斯就把她带到了葡萄牙，两人领了证。卡罗琳觉得自己可能就是遇到了终身伴侣，满心欢喜的去迎接这个美好的生活，而且他们仍然决定住在希腊，但是远离了城市。他们去的那个地方是离卡罗琳的父母家比较远。巴比斯说，这是因为他们喜欢郊区安静的环境。在这栋房子里，卡罗琳生下一个女儿，他还收养了一只可怜的流浪狗，把它像宝贝一样的精心照顾。貌美年轻的妻子，帅气事业有成的丈夫，可爱的女儿和小狗，任谁看这都是完美的一家。然而2021年5月11日，这个家庭遭遇了可怕的变故。5月11日当天早上6点，希腊雅典警方接到报案，当地一别墅内发生了入室抢劫，一个男子口齿不清地哭喊着，要警方快来救他们的家人。当警方赶到他们精致的2层别墅时，眼前的一切令人震惊。屋子里的一面窗户破了，家里被翻得乱七八糟，孩子的玩具散落一地，不少现金和珠宝都不翼而飞。Caroline 心爱的小狗被残忍杀死，勒住脖子吊死在衣帽间里。巴比斯的手脚被缠满了强力胶带，倒在床边，他的嘴巴和眼睛上也被胶带蒙住。他是艰难地挪到电话旁，用鼻尖拨打了报警电话。楼上卧室的场景更让人心惊胆战。当时只有19岁的 Caroline 被杀死在床上，旁边坐着的是他只有11个月大的女儿。巴比斯和女儿被送往医院后，巴比斯告诉警方，家中遭到了一组强盗的入侵。当时是凌晨4点30分，记住这个时间点。3个蒙面男子从地下室的窗户潜入他们的房子，将看门的小狗杀死后，闯入夫妻的卧室。根据巴比斯描述，歹徒将他捆了起来，还用枪指着 Caroline， 威胁他交出家里所有的钱以及贵重物品。巴比斯告诉警方，他根据声音推测，因为他说他的眼睛被蒙起来了，Caroline 不愿意说出钱的位置。学过跆拳道的 Caroline 还跟歹徒进行了搏斗，歹徒可能先是想办法绑住了 Caroline， 又反复折磨了他。这之后，巴比斯被打晕，醒来后确定歹徒不在了，他就报了警。警察的调查发现 Caroline 死于窒息，并且劫匪好像还把别墅的监控录像储存卡拿走了。这意味着要找到这些危险和狡猾的罪犯非常困难。巴比斯衣衫不整，满眼泪痕地从婚房中走出，悲痛欲绝地在电视机前向全国人民发誓要找到凶手，为妻子的死奋战到底。完美的家庭瞬间被恶性罪犯瓦解，19岁的女孩香消玉殒。
没有哪个人看到这样的惨案不会产生恻隐之心。巴比斯家遭遇抢劫案得到了全希腊，甚至是欧美媒体的关注。当时希腊首都正在爆出犯罪率上升，地中海沿岸国家针对女性的谋杀案也触目惊心。更不用说当时希腊的难民危机也很严重，对的，外来人口造成的刑事犯罪也在威胁着本地人的生活。而且当时的时候，巴比斯还告诉警方，他确定劫匪是外国人，并暗示他们是格鲁吉亚或阿尔巴尼亚的人。他不是，他就靠听他们的口音觉得。对，他去暗示。他暗示了之后呢，这个蠢的警察呢，真的逮捕了一名来自格鲁吉亚36岁的男子，还把他绑在椅子上4天，对他严刑拷打。但是呢，这个格鲁吉亚男子说自己就根本不认识这一家人。这个社会影响极其恶劣的大案，自然让希腊政府不敢怠慢。全希腊的好心人都在帮忙找凶手，还有人给巴比斯寄去了慰问信，因为毕竟他塑造了一个很可怜的，对，又疼痛经。一夜之间失去妻子的巴比斯成为全希腊最可怜的受害者。他抱着孩子在妻子的葬礼上哀悼了4个小时，在岳母面前泪流满面，在妻子的墓碑前不舍得离开。妻子去世后，巴比斯还在 Insta 上发了几张他们结婚的照片，伤感地写道：“我们永远在一起，别了，我的爱人。”巴比斯一家的遭遇深深刺痛了为自己生存环境担忧的民众的心。每个人都担忧，如果这些歹徒不快点被抓住，下一个遭此不幸的人就会是自己。然而，调查入室抢劫案的警方那边却觉得事情越来越蹊跷。首先，警方在整理房子周边其他监控的时候，发现他们找不到任何能对上犯罪时间的潜在嫌疑人，甚至在那个时间段连一辆可疑的车辆都没有。其次，房间地下室的窗户是从内向外打开的，而不是从外部被破坏的。第三，卡罗琳的尸检报告显示，她的指甲缝隙里没有任何外人的 DNA 或者可疑的纤维。前面巴比斯说到，妻子与歹徒发生了打斗，这样的话，他的指甲里面就会刮下凶手身上的衣服或皮肤上的碎屑。对的，对的。而且警方认为，如果这是犯罪团伙作案，他们杀掉卡罗琳的动作就是不符合逻辑的，因为他们是为了抢钱来的，因为他把他家里面的钱啊什么都拿走了嘛。拿走就好了。对，如果你是为钱抢劫的，拿到钱就应该赶紧逃，不会节外生枝说想要去杀人。但这伙劫匪只拿了不多的现金，约1万欧元，加一些珠宝首饰之后就离开了。为了这1万欧元，还搭了一条人命上去，还把这个新闻搞这么大。对的，抢钱的应该不会杀人。对的，如果真的是谋钱谋财嘛，就算是为了除掉目击证人而杀人，那你要杀肯定是灭门。对，你就杀一个女主人，而且是威胁最小的女主人，因为你要威胁最大的肯定是身为男性的巴比斯嘛。对，而且卡若琳的身上没有被性侵的痕迹，这也能说明歹徒不是见色起意，这让警方认为犯罪者的目的就是要杀掉卡若琳，而不是抢劫。对，但是这些推测总锁定凶手，但是这足以让警方把追踪劫匪的注意力重新的聚焦在这位悲伤的丈夫身上。Always the husband。他们找到一本卡罗琳的日记，并询问了2人的好友，才知道 Caroline 和 Barbies 的关系并不像表面上的那样幸福。他们在结婚后出现了各种矛盾，还去参加了婚姻咨询和个人心理咨询。早在2019年的时候 ，Caroline 就在日记里表达了自己想要离婚的念头。她写道：“2人经常激烈的争吵，一次巴比斯破门而入，为了自卫打了巴比斯几下。巴比斯对他的控制欲很强，不让他出门和朋友聚会，批评他不是称职的母亲，还阻止他继续学习追求自己的高点式的梦。但后来卡罗琳写道：我不想让女儿没有完整的家，于是我又忍了一段时间。卡罗琳的朋友给警察看了一段聊天记录，记录显示卡罗琳在遇害前一天订了一间酒店房间，试图在遇害当晚丢下老公和孩子，彻底的离开这个家。她告诉朋友说：我要走了，我跟他真的结束了。这么巧，就在他要走的那天遇到了劫匪，这么巧劫匪就杀了他吗？肢体语言专家 Judy 从 Barbies 的访谈中看到了可疑的地方。首先，Barbies 把自己形容为是妻子之死奋战的英雄复仇者的时候，眼神躲躲闪闪，不敢直视他人目光。
Judy 表示，这是一种典型的隐瞒策略，快速且频繁的眨眼也表示着他的不耐烦和焦虑。此外，当记者向巴比斯追问第一次知道妻子的状况时的感受时，巴比斯突然停顿，且回答的语速相当快，语气却没有明显变化，这是他内心毫不在乎的一个表现。深入调查了巴比斯后，警方终于戳穿了这个持续了37天的谎言。巴比斯说，歹徒在凌晨4点30分左右闯入，离开的时候拿走了监控储存卡。然而，警方调查发现，储存卡在凌晨1点20分就被取走了。他还说自己在歹徒进来不久之后就被绑住，后来还一度失去了意识。但他手上的计步器显示，他在声称自己被绑住和昏迷的时间段内一直在走动。而 Caroline 手上所戴的运动手环显示，她的脉搏在4点11分的时候停止了。简而言之 ，Caroline 被人杀死后，巴比斯还在屋里随意走动。他要把屋子弄得很乱嘛，应该是的。对，就是要忙活着。警察来的时候，他又要告诉警察自己是被绑起来的。这一切的一切都指向一个结论，根本没有什么抢劫案，巴比斯就是唯一的嫌疑人。他自己绑自己怎么绑？好问题。那总会有办法的吧？他可能绑得很粗糙，但是警察也没有特别去深究这个，因为有杀了人了，他们可能集中注意力会在杀人，这只是我的推测。警方还在巴比斯的摩托车油箱里找到了结婚戒指和失窃的珠宝。之前不是说就是没有失窃啊，没有失窃，他掉东西。对，这一下直接锤死了巴比斯。警方带走巴比斯问话后不久，他就承认了妻子是他杀的。他自编自导自演了一出大戏，他利用人们的善良和恐惧愚弄了警方，利用了全民。他甚至还挑起了民族之间的仇恨，导致格鲁吉亚裔遭到歧视。那个时候不是他说了是格鲁吉亚和阿尔巴尼亚的人，那希腊警方为了去破案，抓了一个格鲁吉亚的人，不是4天严刑拷打吗？这就会造成了格鲁吉亚人的当时在遭到了歧视，因为他一个风向性说格鲁吉亚，那大家都会觉得格鲁吉亚整个一个国家。巴贝斯轻易编造了这些，只为了遮掩自己犯罪的事实。他把监控储存卡拔掉，然后用残忍的手段先杀死了妻子最爱的小狗，然后在女儿面前将妻子杀死，再花了一些时间编剧本、伪装现场，最后把自己用胶带缠起来后报警。一出戏啊，可想而知。当东窗事发之后，曾经同情他的人们在听到真相后会感到多么的震惊。然而，巴比斯却不承认这一切是蓄意杀人，他非说这是激情杀人，应该被轻判。他在庭审上仍然在演戏，装作悔恨，不断陈述自己对 Caroline 的爱和杀人的悔恨。另一边，他在不停地给妻子泼脏水，合理化自己的犯罪行为，因为他要描述出他是为什么会激情杀人。他的杀人动机是什么？他说的杀人动机是，他说他和妻子经常吵架，然后杀死之前仍然在争吵。杀他的当天是因为妻子把小孩从床上推下去了，拒不道歉。这就是杀人动机。对的，这是他为自己激情杀人做的动机辩护。他说，我把他按在枕头上，他一直尖叫了足足5分钟，我以为他晕倒了，然后才发现他死了。我妻子那个时候眼睛是睁开的，我开始哭，扯着自己的头发，在房间里走来走去，想知道该怎么办。巴比斯决定将这起事件伪装成入室盗窃，还杀死了他们的宠物狗，因为他觉得这样做可以让入室盗窃的更真实一点，因为他把看门狗嘎了嘛。他把 Caroline 的情绪崩溃归结于他曾经流产过一次，还说他的19岁的娇妻是有精神问题的，导致了他激情杀人，为自己脱罪。但是卡罗琳身边所有人都否定这个说法，一个对流浪狗都充满爱心的女孩怎么会能虐待自己的孩子？Caroline 的医生表示，流产对她的精神健康没有造成严重的伤害。婚姻咨询师也表示，争吵在婚姻生活中很正常，但为了争吵杀人完全不正常，更不谈在他们吵了之后他激情杀人。更何况巴比斯他所有的行为，包括他之后所做的一切，都不符合激情杀人。他可能是在杀死妻子之前将小狗先杀死，然后再向妻子动手，因为在他看来，杀死妻子的宠物就像在宣示自己的权利。他说卡罗琳是被他蒙死的，杀人过程长达5分钟，对受害者而言是折磨而死的。你看他这个5分钟不是一下子的。对于巴比斯而言，他完全可以在5分钟之内放弃杀人，立即叫救护车或者报警，他却轻易地编造出了一出入室抢劫的大戏，各种谎言张口就来。
法庭上的时候，心理专家作证称，巴比斯表现出了自恋和反社会人格障碍的事迹。最终，法庭于2022年判处巴比斯该国最严厉的惩罚：杀害妻子罪名成立，被判无期徒刑；残忍杀害宠物，被判10年监禁以及21000欧元的罚款。误导警方，就是误导那个格鲁吉亚那个人，让他又判处11年6个月的监禁，数罪并罚，最后结果仍然是无期徒刑。那就是无期了。巴比斯将在希腊著名的科里达洛斯监狱服刑，这里关押了不少穷凶极恶的无政府主义的恐怖分子，条件非常恶劣。对于这个结果 ，Caroline 的父母表现出了欣慰，因为他说，巴比斯在科里达洛斯监狱服刑那么长时间，他出来之后估计会变得支离破碎。他无期还想出来，那有保释吗？25年各种，反正总是有保释的嘛。你要知道，这是在最讲究人权的欧洲。对。Caroline 家的律师在宣判后说 ，Caroline 现在是反对针对女性暴力的象征。我相信我们在最高级别上进行了公正的审判。这是一个令人发指的罪行。他将这位他称之为一生挚爱的女子按倒在地长达5分钟，在他的手中挣扎，直到慢慢断气而死。然而，巴比斯虽然进了监狱，但他的表演和谎言还是成功蒙骗了一些人。这是你完全不能想象的事情的发展走向。他去了监狱之后，监狱的狱警表示，每周巴比斯都会收到大量女粉丝寄给他的来信。很多人相信 Caroline 是有精神病，相信她虐待了自己的女儿，相信巴比斯是因为长期忍受之后一时的激情杀人。这是为什么？其实你可以看到很多的那种案件，那种穷凶极恶的杀人狂都有粉丝的。因为人们总是很难相信受害者，他在他们身上就是寻找瑕疵，试图将他们的遭遇合理化。他觉得 Caroline 的死肯定是有他的原因的，肯定是他哪里做的不好，才让人家要去把他嘎了，才让巴比斯有这个冲动，或者怎么样，是有这么一小部分的人。因为我记得以前就是反正你没有听过一个很有名的故事吗？美国有一个杀人犯。跟狱警产生情愫，狱警带着他逃走了，后来还饮弹自尽。狱警饮弹自尽，男的还逃了，那后来被抓进。你知道人的这个心嘛，那很难琢磨的。但是事实上，很多凶手就和巴比斯一样，他们不光不会对受害者有任何忏悔，还会利用人们的偏见来粉饰自己的罪恶。还记得那个被抓错的格鲁吉亚人吗？抓错人的3位高级侦探。凶案组的负责人、他的副手和勒索部门的负责人都被撤职了。就是说，他凭一己之力骗了，就等于说全希腊、全欧洲人37天，还让一个无辜的人受罪。太，又回到了 It's always the husband 这件事情。对，这个故事确实是啊。其实我们也讲了很多 It's always wife， 又来了，你需要健康的两性关系。他可能他老婆，他是心理上有一点就是年轻。因为他年龄差太多了，不应该在小姑娘那么年轻的时候就在一起。他的对于恋爱价值观都完全没有发育成熟的时候，就不应该这个样子。以上是今天的案件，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评论区留言。